要求别人是不是？他只要歌唱的好听。你要想听炸一点的，我可以唱青鸟。哦，炸炸炸，妹妹炸炸。青鸟要青鸟要青鸟青。炸就完事了，炸。啊，那行，那我唱青鸟。青鸟青鸟，我上次来过的。太牛逼了吧！你改过名字了吗？没有没有啊。我开始了啊。羽ばたいたら戻らないと言って目指したのは青い青いあの空哎呦喂火影粉一脸的满足悲しみをまだ覚えられず夏の差は今掴み始めた花があといたこの感情も今言葉に変わってく内なる世界の夢から目覚めてこの歌を広げ飛び立つ羽ばたいたら戻れないと言って探したまとは壊れた見飽きたかのは掘らしてでいく振り返ることはもうない高鳴る鼓動に毒も預けてこの的を蹴って飛び立つ駆け出したら何できると言ってさらうのは全给他三七真的好听，好听，真的好听，牛逼，真的牛逼！大路灯，谢谢谢谢，超多么的！我上一次唱的是那个今宵多珍重，但是我是东北人嘛，然后我粤语不是很标准，哦就是、你然后那个对，然后你没有说我虽然唱的不标准，但是唱的很好，还是让我唱完了。哦，是你啊？是我，今宵多珍重那个，好听的，今宵多珍重。真的太牛逼了，真的小姐姐太厉害，好听，真的牛逼！本来我想唱个林俊杰的，就是你不是说很少有人来唱林俊杰嘛？然后，但是我又看你们想说听点炸的，要不然睡着了。你下次来，我就来一个，再来一个，来个林俊杰的，好吧？再来可以，真的可以吗？我怕耽误后面的人时间，那我唱一半吧，好不好？让他唱，唱一小段嘛，我唱一小段啊。
悄悄地来过，他慢慢带走承诺，只是最后的承诺还是没有带走了寂寞。我们爱的没有错，只是美丽的独守我想问一下妹妹，唱一半，唱一半，哎，单身吗？你说吃早餐吗？对，单身吗？吃早餐吗？多大？小姐姐按摩吗？我都会哦。三三，你走，你走。妹妹，你没有男朋友吧？啊，怎么了？妹妹，妹妹，就我想请你吃夜宵。妹妹，妹妹，他们说你是好声音选手杨一哥，是真的假的？啊，对。啊，我操！太牛逼了！不是我先。哎呀！你谢谢。你现在在哪里、啊？这么优秀还单身，我操！我在东北啊。吃早餐吧。有点远吧。也不是。